我不睡觉是我的自由。嗯，非常好。那你就享受你的自由，好不好？我爸要先睡了。我睡觉是我的自由，对不对？嗯。爸爸，你看我。爸爸。爸爸，爸爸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卖点了，卖点啊！啊，他觉得乌啦乌啦，乌乌啦乌啦，谁先嘞？怎么了？乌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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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镜头给他照三点。乌啦乌啦，伊在遐困呢，伊遐困啊，伊遐，阿妈妈嘞。楼上，有吗？楼上啊。嗯。你知道现在几点吗？不想知道。9:15。就是呢。那你为什么还坐在这里？因为想跟你聊天。你知道有时候我发现我们两个都没有什么话题，我就觉得，这样怎么感觉感情变淡？啊。事实上没有。我们两个本来就感情不是很好，很好，然后我就会故意找个话题。不用故意，我们之间本来就没什么感情。如果是别的妈妈，他们就是走开啦，一定不同。我也是走开啊。但你还是有同意给我抱啊，只是马上就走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有五秒吗？还没有。有五秒，1、2、3、4、5。我跟你说，没有话就安静就好了。没有一定要聊天，因为之间没有促进更多感情。没有促进吗？我除了上课之外，每天都在看着你，然后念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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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一样。好了啦。相信一好，那你会为就贼。我长得跟你越来越比。好了，那这就不用了。好了，进去，可以进去了。拜拜。我常看你。嘿，然后嘞。好了好了，拜拜。